澎湖由90座岛屿组成。这次的旅程，我们先拜访了七美岛。这座岛是我老婆从小生长的地方。每天凌晨5点，我骑着车到岛屿的最高处看日出，晚上则漫步在海边看夕阳。另外，我们也参加了澎湖每年最大的烟火秀。而到了旅程最后，我们来到了吉贝岛。可以在我的空拍画面看到这里的沙滩跟海面被太阳映射出多么醉人的绿色。制作这个影片，想让我自己抓住这次完美的回忆，也希望将这份感动带给你们。This could be my last chance. 就对着我笑啊！对你笑一下。对啊。你开不开心啊？This